来。那不，春哥那个不行啊，被狗咬了，得借去。啊？哎呦喂，那你来吧。哎，我行，我自己来。哎，赶紧趁热吃，虾仁儿。这也不行了，那个海鲜也不能碰。禁忌了。吃茄子吧。哎，要不然这么着，一会儿我给你来碗疙瘩汤。禁忌了。疙瘩汤不能禁忌呀。您别想了，我现在不能吃的东西多了。谢谢您老爷子，我就随便吃。我吃这个好。好，好，好。都是这臭小子害的，不能喝酒、品茶、喝咖啡，嚼辣鸭脖子、吃火锅，我还能干嘛？哎呀，好喝呀！尝尝。哎呀，好喝好喝。哎，不是，你把那个亲子鉴定书你拿来让我看看。你要他干嘛？你还说找个人把这结果改了，给那臭小子看，说这事不是真的，啊，让他回来呢。我是纳闷儿，这废文里取的是什么样？什么时候取的样？我也纳闷儿。哎，对了，应该是那天，有一天这小费跑我们家去了，突然跟抽了风似的，要帮我收拾屋子，那整个从里到外全收拾遍，连马桶都得给刷了。就晚上回来之后，肖安说他牙刷找不着了。那就是说，他把萧寒的牙刷拿去做 DNA 取样了，然后没拿你的，反而拿了你家能取你 DNA 样的东西。应该就这么回事。那现在明白了。哎，知道你们俩不是亲父子的时候，是不是有点低落？是，谁低落了？我就有点生气，生气这费雯丽啊自作主张，也生气这萧寒，什么事没搞清楚呢就跑了。他倒等我回来，当面把这说清楚也行。不是孩子叛逆，你当老子的你不能叛逆。那孩子真不回来怎么办？他不回来，他不回来呗。既然他铁了心不回来，那就让他到外面历练历练，让他知道世事险恶，人心叵测。什么情况啊？你脚严不严重啊？怎么回事啊？没事，轻微扭伤而已。你又去哪儿管闲事儿了 ？Long story。总之呢，萧寒离家出走了，因为他爸的女朋友去做了亲子鉴定，结果呢？不服啊，所以萧寒招呼都没打就搬走了，现在都还没找到人呢。你说人怎么可以这么冷血啊？做个亲子鉴定就可以撇清关系了吗？你还别说，从法律角度讲，亲子鉴定是最好的甄别手段。法律？哎，对，你帮我给陆大志和吴真分别发一封律师函，吓唬吓唬他们。按照法律，你这么对待未成年人是可以治罪的。大姐，这还用你说？你自己都快自身难保了，还去管别人闲事？我怎么就自身难保了？你最近给我哥打电话了吗？我爸过生日他都没打电话，我觉得你得看着点他。他人再老实也架不住身边有诱惑的人。你又帮你哥编故事，催我去澳洲是吧？我信得过他，什么诱惑对他都是无效的。你呀，说你神经大条，但是对你班那帮熊孩子还挺好的。我要说你细心，你自己信吗？信吗？我都受伤了，你还这么刺激我？我一整晚在外面奔波，连饭都没吃。你能不能疼惜一下你嫂嫂啊？给我弄点好吃的。我也没吃，我们订外卖吧。我要吃蹄膀。小真的啊，不管你们俩是不是亲生父子，你也应该带着孩子做一次亲子鉴定。不为别的，你就当为肖薇。世威，其实整个这件事儿吧，都对得上。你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肖薇走的前一晚上，我碰到过他们娘俩。当时肖薇跟肖寒在吵架，我也不知道说什么，我就说，
我这孩子大了吧，他不好养，不听话。肖薇当时呢没头没脑跟我来一句说基因不好。我说这不开玩笑吗？什么叫基因不好？现在想想说谁呢？说我呢？哎，全对上了，这是。我这么多年，肖薇一直瞒着你，没把孩子的事告诉你，人家真挺仗义的。他现在知道陆大志这样，孩子在外头飘着，晚上肯定得托梦来抓死你得。他真托梦来，我要见着他，我就跟他讲，我说反正不管小孩是不是我们俩的，你是我前妻，这孩子我就管，我是不管怎么着，也不能让他在外面流浪。嗨，他能托梦来就好。阿姨啊，哎，那个结完账吧。哦，吃好了，哎，多少钱？ 120。啊，100。行，谢谢啊，老爷我们走了啊。谢谢啊，慢点啊，哎，走了，别忘东西，再来啊。哎。嘿嘿，又喝上了，我跟你说别喝，这第一杯，这第一杯。第一杯。我走之前，这里很灿烂，那群人，那些花，那座校园。我走之前，一切都没改变，那份情，那把情，那张笑脸。聚会是我们最后的狂欢，大声劝酒，默默喝干。照片上是我们夸张的笑脸，往常最快乐的，此时让人心酸。我走之前，生活变得简单，时时刻刻都像是从前。我走之前，不需要挂牵，未来总有相见一天。我走之前，生活变得简单，时时刻刻都像是永远。我走之前，我相信誓言，未来总有相见一天。从前的朋友，从前的世界，潇洒挥手就别再回头。过往的城市，忧伤的记忆，留下我走之前点点滴滴。我们正在说着关于明天，最好的朋友各自走远。也许生活多年很难再见，让我默默祝福，给你最深的祝愿。我走之前，生活变得简单，时时刻刻都像是从前。我走之前，不需要挂牵，未来总有相见一天。我走之前，生活变得简单，时时刻刻都像是永远。我走之前，我相信誓言，未来总有相见一天。我走之前，生活变得简单，时时刻刻都像是从前。我走之前，不需要挂牵，未来总有相见一天。我走之前，生活变得简单，时时刻刻都像是永远。我走之前，我相信誓言，未来总有相见一天。
话已关。怎么了？哎，你还回不回来睡觉呢？我不回来睡觉，我去哪儿睡觉啊？那你快点啊！知道了。嘿 ，stay。萧寒，你们今天怎么那么早啊？奥斯卡，早餐吃了吗？快进来吧。过来。怎么了？那个，旺财的秋天的联系方式你有吧？有啊。你帮我联系一下，找个有点事儿。好。臭小子！喂，郑队，我是吴征，电脑已经修好了，所有的讲义都被保存下来，我现在马上发给你看一下。啊？哎，史飞，萧寒那老师那边跟你联系过没有？嗨，这才几点呢？昨天你不是说让他好好历练历练吗？怎么着，这就担心你儿子了？少废话。那个，他老师给你打过电话没有？有没有萧寒消息？你自己问他啊。昨天我这陪着你到处找，我这是一天什么事也没干，我这马上要出去演出呢，我不管了啊。那老师太聒噪了，我懒得搭理他。我说啊，你呢要担心你儿子呢，你就别曲线救国了，好不好？你直接打给他就完了吗？那臭小子嘴死活是不想跟我这儿说声对不起。你知道他干什么了吗？在我电脑屏保上做了一个奥斯卡，跟我作揖说对不起。他自己呢，横竖不低头。不是，那不跟你一样吗？面子永远大过天，是不是？哎，你什么时候跟人赔礼不道歉呢？就这，好。一接到你电话，我脸都没洗我就过来了。这是5万块钱，你数数啊。哎，你什么意思，哥们儿？我是要一次性买断，我可不是要寄养啊。我也是喜欢奥斯卡，我不想再受苦。我知道，这些就够了，剩下的你就给他买点好吃的狗粮，平常对他好点就行。你放心，你以后就是他新主人，我不会再来见他。你放心吧，我自己饿瘦了都不能把他饿瘦了。不好意思啊，让你割爱了。没事，你平常给我发点他的近照就行。没问题呀。行，那我过去说两句。奥斯卡，以后我可能就不能陪着你，我要去一个特别远的地方，你
你以后就跟着这个胖胖的这个哥哥在一块儿待着。你看你现在胖，你以后可不能像他一样啊，你得像我一样，又瘦又好看。你要出去多锻炼，少吃零食。你以后要是想我的话，你就出去跑跑步，把伤痛化作动力。哎，我们走了，你放心，我会好好对待奥斯卡。奥斯卡，哎呀，奥斯卡。吴先生，喂，啊，水管已经维修好了，麻烦你签字验收一下。谢谢啊。您家这个马桶啊，其实也并不复杂，就是因为当初安装的工作人员呢不负责任，所以呢才留下隐患。是。哎，这不是防水胶带吗？如果当时用这个胶带缠一下水管，也不至于漏成这样啊。那个，您家水管有点老化，给你留一卷防水胶带。你有时间的时候，记得一定要自己缠一下。一定缠一下，一定抓紧啊！好，拜托。我的错，那天来装的人啊跟我讲了，一定让我缠一下，我给忘了，那天太急了，我的错。这下这楼上楼下都淹了，你看赔了不少钱吧？一共2万多块钱吧，反正我的错我认了。那个回头我取了钱之后给你送过去。行，那我先走了啊。哎，谢谢啊。嗯，好，再见。2万多。小韩，从今往后，咱俩永不相欠。小韩，喂，郑队，那讲义收到没有？你小子马上来推进部。好，我马上过来。哎呦，舒克机长，您终于出现了。这2天躲哪儿去了？对不起啊，郑队，家里这几天太多事儿。知道，恭喜你啊！突然之间多了个儿子。哎，不过怎么好像听说又不是你的呀？什么事在咱们队啊？没有秘密。那讲义我真写了啊，
我已经1小时之前发你邮箱了，培训不是没结束吗？就先都备份存着吧。我觉得我现在啊流年不利，先是家里发洪水，然后让狗给咬了，我没编故事骗你。你放心，我深刻认识到自己错误了，就等领导看我表现了。不是你这胳膊上处理没有啊？就贴那么创可贴就完了？你真够可以的，被狗咬了不立马处理？你想将来开飞机犯狂犬病啊？哎，开飞机准备让我提前恢复飞行了。你的复飞申请啊，我刚送上去，您就被狗咬了，真够可以的。队长，这事儿，哥们儿确实是做的让你费心了。我早就习惯了。你这次给我挖的坑可真不小啊！幸亏我平时呢也经常看你的小说，把你里面那些飞行案例呢我都用到那旧讲义里了。结果新增的内容啊，学员们还挺喜欢。这里面还有你的功劳。别，不是我的功劳，都是您的功劳。您想啊，您是队长，每天日理万机的，还能挤出那么一丢丢时间来，多刻苦啊这！哎呀，你求人的时候那嘴可真甜呀！行啊，你别拍了，我知道你那点心思，我也想尽快让你恢复飞行。我知道不让你上飞机比把你关监狱里还难受。我这申请刚递上去，您就被狗咬了。您说您哥们儿最近啊，走背字儿，事赶事儿，别提了。我跟你说，这性格决定命运。你看人家那些机长，天天追着我要活干，哪条线路飞哪条啊！你放心，我以后少说多做，绝对不给你添麻烦。你是我队长，但我是你师哥，咱俩互相这个哥们儿理得清。行啊，正好呢，今晚上有几个航院老同学的聚会啊，你也过来，大家哥几个聚一聚。我别去了嘛，我是普通机长，你看你们都是中层干部，我去不合适。再说现在是有这个疫苗禁忌，不能喝酒。瞧你这股酸劲儿，你爱来不来？我跟你说，有几个人对你的复飞可有投票权，你来不来？来吧，来了就别装大爷，好好跟大家公关一下，大家都是师兄弟啊！你说我这为了你整天操碎了心了都。你放心，我肯定不装大爷。哥们儿今晚装孙子，咱进去，下雨了。不是，听听你这话就觉悟不高。什么叫装孙子呀？行，我改，我去谦虚一下，好不好？你已经不是职场新人了吧？你不能到现在还对学校的规章制度置若罔闻吧？我知道你的教学方法比较特别，上课给学生放英语歌、看美剧，甚至排练话剧，这些我都没有干涉过你吧？但你这个教学啊，也是有问题的。你让别的老师怎么接受你这个班？他们又怎么适应别的老师这种教学方法呢？你想过吗？我觉得，任何一个老师来接手我们高一班，都是他的荣幸。你回国内也2年了吧？你这个个性什么时候能改一改啊？我都这样活20几年了，怎么可能说改就改啊？好，那你跟我解释一下，昨天擅自离岗是怎么回事？放着一整班的学生不管，竟然开小差。对不起，昨天是我不对，可我没开小差，是我们班一个学生他离家出走了，我担心他有什么意外，才会一时心急跑出去找他了。那你为什么不跟校方打个招呼呢？让学校帮你解决呀？你看你自说自话就跑了。还有，我这儿离你那么近，为什么就不能过来跟我打个招呼啊？连这点时间都没有啊？马二呢？吴医生好。哎，小海，你去哪儿了？
哪有人？哎，昨天真对不起。小老师昨天在这，他看到你给我发的微信了，我没办法才招了，你知道吗？他也是为了你好，他把脚都崴了，你知道吗？那个你不接我电话，你生气了？哪那么小气？昨天这手机没有电了，也没地儿充。那你昨晚在哪住的？哎，你钱找着没有？一言难尽，反正就是以后再也不会回那个家了。老吴不要你了，没事，他不管你，我管你，你去我家住啊。算了，这现在也快考试了，你妈那根弦肯定也紧绷着呢。哎，你真不用考虑我妈，真的去住没事儿。兄弟情谊，在我心里永远第一。我觉得吧，还是母子情谊第一，妈妈才是世界上最亲的人。你看我都没有妈了，你还不对你妈好一点，别总惹她生气了。而且我也想多靠点自己，因为毕竟未来就没有人依靠了，还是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吧，挺好。我相信你自己能养活自己。那奥斯卡呢？谁养他呀？我给他找了一个好去处啊，我把他托付给别人了，新主人不错，人挺好，对他也特别好。反正象征性的给点钱，就算卖吧，给我的钱一半给老吴当这段时间的损失费，一半给自己，先找一个住的地方。工作的事儿慢慢想辙吧，反正以后就全得自己来喽。Morning. Good morning. 好，上个礼拜我们看到《小王子》的一些片段，我们继续从120页开始。我们来看这段啊。And when your sorrow is comforted, time soothes all sorrows. You will be content that you have known me, and your friends will be properly astonished to see you laughing as you look up at the sky. Then you will say to them, Yes, the stars always make me laugh. 小王子用他1年的游历告诉了我们很多道理。作者呢，他就是把他生活中30几年对情感还有对生活的一些感想凝练成这样的一本小册子。但我还想做一些引申，请大家来看一下这段文字。这段。When life doesn't go the way we want, what should we do? As your teacher, I'm a bit more experienced than you. I can tell you that everyone needs to keep looking ahead, so that when you overcome the challenges in your life and look back, you'll know that Next paragraph.小韩，我们谈谈吧。林老师，我已经停了2天课了，再这样下去，我的学习会越来越差。到时候你不仅是停我训练了，你就会把我的课都停了。擅自停你训练是我失察，我已经跟你道过歉了，这事你不会还记仇吧？我没那么玻璃心，您不用放在心上。篮球训练的事，我会想办法跟你们教练说的，看什么时候能恢复。真的无所谓了，训练我不想去了，说不说的都差不多。
先走吧。哎，小韩，那你昨天晚上到底去哪了？小韩，小海，你这段时间干嘛去了？这钱怎么回事？怎么来的？你告诉我。货是奥斯卡闯的，我是他主人，我责无旁贷。这钱就是赔偿你的，以后咱俩就谁也不欠谁，两不相欠吧。赔偿我的，这钱够吗？你觉得？不够的话，我可以再凑啊。我借钱怎么都行，反正我不想再欠你什么了。咱先不说谁欠谁的啊，你告诉我这钱怎么来的？对呀，你一个未成年人怎么会有这么一大笔钱呢？你刚刚还申请要打工，这到底怎么回事？钱肯定是正路来的，你也不是我爸了，你也别管我。哎，等会儿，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啊？厕所呀，你拿我当什么了？想认就认，不想认就不认。我告诉你，这钱你今天不说清楚的话，你哪儿都别去，听见没有？是你不想认我的，亲子鉴定摆在那儿了，还用我说破吗？是我不懂事儿，但我也知道廉耻。小韩，亲子鉴定的事不是我授权的，我回头给你解释。你打住！我谢谢你，我替我自己谢谢你，我也替我妈谢谢你，谢谢。我能走了吗？不行，我就算不是你亲爸，我是你妈生前的朋友，行不行？我可不可以问你，这钱怎么来的？哎，好了，让小韩先去上课吧，这钱的事等他待会再问他。这能等吗？这钱万一要是不是好路子来怎么办？他万一要是抢的呢？这事太重要了。我相信小韩的品质，他不会做这种事的。语文老师来了，我要上课了，你们俩聊天吧。你等会儿，你是老师，你等会儿。那这钱交给你了，你去问他这钱怎么来的，好不好？哎，这是你的责任。我待会儿还有英语课，我先去备课了。不是，你也等会儿。小韩，看门口那是你爸吗？他是不是良心告诉他要把你带回去？亲子鉴定结果出来，我跟他没有血缘关系。啊？不是，哎，你跟我开玩笑呢吧？不可能，不是你们俩那么像啊，生气时候都一模一样。啊，他是不是亲子鉴定一出来，一看没有血缘关系，就把你赶出来了？他本来不就不想收留我吗？这亲子鉴定一出来，他就更有理由了，名正言顺，冠冕堂皇。最主要的是，以后就不用赖着他了。那以后怎么办？同学们，现在开始上课了。你这老师有意思啊！小韩这事儿你不管，你跑我们家去关心我怎么教育他的事儿。这里是学校，学生是来这里受教育的，你要管教孩子，请回家。更何况你现在好像也不是他的家长。我不是他家长，但你是他老师，我管，这事交给你了，你来处理。我没说这事不重要，那就等小韩下了课再处理嘛。他想讲自然会讲。下课可能就晚了，他万一干坏事了呢？这种事就得现杀现卖。我说你这老师怎么能不负责任呢？我不负责任？哎，我记得你上次给我的评价是什么？误人子弟是吗？我就不明白了，害小韩离家出走人是你，就这样指责别人？咱俩那个就事论事，别说别的啊。这钱他万一要干坏事，他杀人放火，他坐牢了，跟我没关系。先说了啊。当然跟你没关系啦，一张亲子鉴定书不是把你自己撇清了吗？那你还来学校干嘛？怕良心受谴责啊？晚上睡不着觉啊？哼！还有啊，我对你没成见，因为你本来就是这么不负责任的人。怂！那个场地你去按一下。好，安全系数都检查了是吧？没有问题。
行，知道了。好，啊？哎，这钱是不是你给他的？什么钱给谁？小韩，昨晚他不找过你吗？你说实话，这钱是不是你给的？什么呀？昨天晚上咱俩不在一起呢吗？今年我有演出，我就来这儿了，没照面啊。你再说我有消息能不告诉你吗？怎么见着小韩了？这孩子昨天把这钱塞门缝里，说跟我两清了，算还我的债。哼，那有你风范呢。哎，你说实话，我琢磨来琢磨去，除了你之外，没人能给他这么多钱。钱真不是我给的。你想啊，这么多年，你再苦再难，跟我开过口吗？他是你儿子，他也不会跟我借。师总，啊，那个东西已经差不多都装上车了，人也差不多。啊，行，我马上去啊。行。行了，那我走了，老乡等着我呢。嗯，你俩的事儿我不操。我是觉得这个部分要不要安排在校庆之前完成比较好？但是校庆之前我们的课已经排满了，可能再要安排进去的话有点问题。要不然在这个周末之前，哎，进来吧。要不然我们一会儿再。好的。老师好。坐吧。哎，老师，可能说您找我。昨天萧寒是因为我才没拿到钱的，你后来是不是又偷偷给他转钱了？老师，我哪来的钱啊？而且你不是不知道，我妈经济和思想都封我死死的。昨天她也发微信，不跟您商量了吗？那他离家出走，你知道什么情况吧？不知道。哦，我看着他爸了，就中午的时候，他是不是要把萧寒接回家呀？你不交换信息，还想从我这儿套情报啊？你先回答我的问题，他今天来学校有没有跟你说什么？啥也没跟我说。这就奇怪了，他昨天没拿到钱，今天一大早却给他爸送去一大笔钱，他一夜之间哪来那么多钱呢？你就真的一点线索也没有？老师，我真的不知道。你是他最好的朋友，他没钱马上就找你联络，你怎么可能什么都不知道？你想想，我都背叛过他一次了，他还能把我当他最好的朋友吗？不可能的。那他昨天晚上总得有一个地方睡觉吧？老师，我是真不知道，我要知道就跟您说了，对不对？啊，快上课了，我没什么事了，我先走了。哎，等等，你别走啊，别偷跑。那这个拿回去还给你妈。啥呀？想给他爸钱？这是你妈昨天塞进我包里的，不知道她什么时候下的手。老师，以后习惯就好。我妈就这样鬼鬼祟祟的。你告诉她，她要是再硬给钱的话，我真不去帮你补课了。好了，知道了。老师，那我走了。好，上课吧。我就想知道，咱这个鉴定的权威性有多大？这个您无需质疑，我们鉴定中心啊是通过 CANS 认可和国家级资质认定的，是独立的第三方司法鉴定机构。我们的顾问也都是专家级别的，在技术平台上我们是处于世界先进水平，而且有一套完善的质量控制体系把关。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做了12万人次的亲子鉴定了，毫不夸张的讲，都是零差错。您觉得这样还不够权威吗？听起来非常的权威，但是你看这个啊，它是上面样本啊，样本一个是烟屁股，一个是这个牙刷，我就想问这俩样本它这个保证性，它能有保证吗？对结果？我们在提取样本时都会事先筛选，也会尽量保证取样的精准性。通常我们对烟蒂取样的要求是3到5缸，必须是近期抽烟所留，干燥，无烟灰附着。近期呢，有没有可能是2月之前的呢？不会，而且这个样本呢，我有印象，
是当时委托人送来的时候是我接收的，所以确实是近期车祸的验定。我就说不靠谱，这个。行了，那个我知道了，不好意思。不是先生，您如果对鉴定结果有异议，可以提出申请复鉴，复鉴是免费的，您可以随时提出。我们留取样本的期限是1个月，1个月之后呢，我们就自行处理了。你赶紧处理吧，我告诉你啊，那烟屁股不是我抽的。心中是骏马和猎场，最了不起的脆弱迷惘，不过就这样。天外有天有无常，山外有山有他乡，跌了撞了心还是回老地方。有利于城市的同样，错过了心爱的姑娘，宣告世界的那个理想已不知去向。为所欲为是轻狂，防不胜防是悲伤，后来才把成熟当偏方。当所有想的说的要的爱的都记在心脏，行李箱里装不下我想去的远方。这来的去的给的欠的算一种褒奖，风吹草低见惆怅，但至少还有光。把烦恼吞了吞了忍了算了，不对别人讲，谁还没有辜负几段昂贵的时光？若男孩笑了哭了累了说要去流浪，留下大人的模样，看岁月剑拔弩张。总会有个人成为你的远方。